你喝多了，把这个喝了解酒。来历不明的东西，我怎知你会不会害我？我要害你的话，何必等到现在？ 今日我替你挡了喝，没有将你有空余症的秘密告诉别人，但是以物还原，你得如实告诉我我想知道的事情。你要是敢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自然有你的苦头吃。洛桑琪，喝多了，我已经醉了。 我什么都不记得了，但你如果不如实告诉我，我就……你就怎么样？我就……行吧，既然话都已经说开了，我就告诉你吧。我承认，我就是小白。 我就是小白，你死了！你是小白，我才对了吗？我哥说小白温顺恭谦，你看你小子们，你叫什么小白？你叫小黑不没有？我哪里黑心了？你不是说不动手的吗？送死我！我再问五次，为什么那么多次？为什么你不告诉我？管你什么事啊？那是我跟你哥之间的事，他可以叫我小白，你不可以，我凭什么要告诉你啊？我还要小白跟我小黑，你可不能开小差！你哥还要我鞭策你呢，送手！鞭策！你都快当鞭子抽我了！我哥要是知道有你这么个不负责任。 小姐，太尉府到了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从此以后在郭子见也不是无依无靠。你放心吧。 你哥嘱咐的我都记着呢，何况你还好意思说？我告诉你，云芝，小白的事情是真相大白了，不过你隐瞒我的事情还没有结束。我刚才不是已经全都告诉你了？这事儿就算翻篇了。还有，我提醒你啊，小白这个称呼你自己心里知道就好。如果你敢在别人面前说起的话，我就……你就怎么？ 在国子监里面，你的确是有权利，不过这出了国子监，你管我。